好，南部沿海看起来风浪的确是蛮大的，但是北部呢倒是蛮风平浪静的。什么时候风雨会进来呢？淑丽。 好的，我们刚刚从新闻当中看到呢，这一次呢在山陀台风袭击之下，非常担心的就是呢海水倒灌跟风暴潮。那我们可以看到因为呢在各式各样的台风路径当中，最害怕的就是从西南边来的，还有台湾海峡上来的台风，因为呢完全没有中央山脉的削弱跟阻挡。那么因此呢，我们从这个卫星云图当中，我们也发现了，事实上山陀台风一路以来走得非常的慢，但是呢，现在最新的发现就是，它的强度稍稍有一点减弱。那么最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因为它在海面上滞留，而且呢，现在海温没有昨天高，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呢，就是呢，北边有一些干空气下来，所以呢，你从这个卫星云图当中发现，其实北边象限的这一些环流有一点被削弱了。但尽管如此，它现在还是一个强烈台风，近中心最大的风速还是高达的每秒53公尺，所以呢，有将近呢16到17级以上的强阵风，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朝着台湾南部而来，所以它还是呢在历史上呢可以说是登陆南部最强的一个台风。我们接下来要特别提醒了，因为今天大家感受不到说这么强的台风，怎么今天的风雨就如此而已？因为呢，它今天几乎呢没有什么动，但是明天它就要登陆了，整个天气上来说呢，会为之完全不一样，所以我们接下来要特别用一张雷达整合图来提醒大家，小心的就是呢这山陀儿台风，尤其在它10级的暴风圈的范围，因为呢目前来看，台风最强的就是在它南边象限的这些环流，非常的扎实，而且呢非常的厚实，这里面呢都有这个最强最剧烈的对流，这里面呢不仅呢有这个强阵风，甚至呢还有甚至不排除冰雹或是龙卷风都有可能在里面的对流里面消消长长。那么因此呢，如果说呢，明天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呢明天登陆南部的时间事实上现在也往后延到明天晚上的9点到10点钟左右。那么因此，在这个台风登陆的前后6个小时，也就是从明天傍晚开始，一直到呢周四的凌晨这一段时间，都是呢南部面临山陀台风带来最强最剧烈的狂风暴雨的时刻。因此我们要特别提醒，尤其呢在我们这一张图当中，我们的时间就是拉到台风登陆的那一刻，也就是明天的晚上9点到10点这一段时间。那么呢在10级风，现在的10级风暴风半径达到80公里，因此在这周遭的范围，我们要特别提醒以下几个区域，包括了嘉义、台南、高雄、恒春，还有包括了台东的山区，在明天下午到傍晚，甚至一直到礼拜4的清晨这一段时间，要特别小心山陀台风所带来的狂风跟暴雨。这狂风跟暴雨，这狂风的情况，甚至不排除近中心最大风速将会面临到的是14到16级的狂风，14级到16级的狂风，告诉大家路树连根拔起，那么电线杆也会整排被掀倒，所以呢，这样的一个灾情其实是很难以想象的。在浪的部分，甚至不排除会掀起6到8米，甚至10米左右的巨浪。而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迎面而来的西南部沿海，其实当然就会有暴潮的发生，当然还会有严重的海水倒灌。因此我们要特别的提醒，也就是呢，现在不要以为好像呢这山陀台风怎么就这样而已。事实上，这是暴风雨前的宁静。无论如何，从明天的下半天到晚上的时候，都是呢台湾面临山陀台风所带来的强风豪雨，南部地区还有呢这个恒春半岛所面临的将会是一场狂风暴雨所带来的致灾性风雨，大家不能够不小心。尤其现在它的这个路径还是非常的暧昧不明，我们到底会怎么走，都还要严密的观察。那么因此呢，我们很快的告诉大家，在明天，尤其到了下半天，南部地区风雨渐强，晚上就会有狂风暴雨；花东地区强风豪雨是持续的，北部还有宜兰，到底什么时候才有风
风雨，看起来要到明天的晚上深夜之后，风雨才会逐渐的增强。中部地区其实这次影响最小，所以都是间歇性的强风跟阵雨。到了礼拜四，我们可以看到台风逐渐远离了，而且这个时候它的强度很有可能只是一个轻度台风，或者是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可是别忘了，因为它逐渐远离，甚至出海之后，接下来东北季风跟外围环流的影响，包括了北部还有宜兰，还是会有豪雨持续发生。中部以北还是要注意，会有阵性的比较强的阵雨。那么尤其呢，这个东北季风南下，在礼拜四、礼拜五的时候，天气会明显的降温转凉，这些都是值得大家要特别注意跟小心的。时间再交还给宇叔。好，主播观众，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台九线多良路段，也就是号称最美的火车站多良车站附近的平面道路。那可以看到，往东边看过去呢，现在整个太平洋的浪是相当凶猛的，而且还很浑浊。那其实现在往平面道路这边来看呢，地上呢是有出现小小的碎石的，因为刚刚呢就在大约下午2、3点的时候，多良车站这边是出现了一个巨大落石从上面砸了下来，将整个护栏给砸破。现场还看得到这被砸破的护栏以及一些挡土墙的轮胎哦，那还有一些被砸断的树枝，还有一些枯枝的部分。那其实呢，当时公路总局接到报案呢，就派了山猫跟怪手来先将部分的碎石跟落石还有树枝呢，先是推到路边，并在现场放起了三角锥。而我们刚刚来多良车站的这个路途上呢，其实台九线已经有部分的路段进行了单线双向管制，尤其是靠山边的这个路段，他们分山边的路段呢是先把它封起来，先让民众先走靠海边的这个路段，就是怕有类似这样落石的状况发生。那我们刚刚下车的时候，其实采访车也是不敢停在这个靠近山边的部分，就怕还有其他落石继续砸下来哦。这个是相当恐怖的，也因此呢，民众如果要开车上路，经过这个部分靠山区的民众开车上路，一定要特别留意落石以及落树木的一个部分。那以上也是我们在多良为你掌握到的最新消息，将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继续呢，把焦点转到了花莲的卓溪乡，在花75县道16.6公里处有大面积的坍方，路面满是泥土跟落石。而目前在花莲的最新状况如何呢？连线记者徐雨辰。好，主播观众带你来关心到这个台风山陀儿，它还没有登陆就已经为花莲带来灾情了。可以看到呢，我们现在是在花莲的卓溪乡这边，有大片的山壁是已经崩落了。可以看到呢，这个土石啊夹带着这树木呢就往下滑了下来，流到这个路面上。我可以看到路面上有大量的碎石堆，而且还有石块就掉落在路面上。这边是卓溪乡花75县的16.6公里处，那么这里呢就已经这个路面是已经被影响到了。那么这一次这个台风影响这个崩落的范围呢，高度是有70公尺，那么宽度呢是有120公尺的范围哦。那么后续呢还要带有关单位赶快来在这边修复，来恢复这个道路的正常通行哦。那么以上是我们在现场为您掌握的最新情形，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强台山陀儿龟速的逼近，而目前在垦丁的知名景点南湾的状况，风雨又是如何呢？现场最新的情况，连线要请记者林玉信来告诉我们。玉信。好，那么山陀强台呢，目前在南湾的威力可以说是非常的强劲哦。因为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的南湾这边呢，可以看到呢，整个刚刚这个浪花打上来是已经整个拍打上岸，而且原本呢这个堤防下方是一片沙滩，现在呢整个都已经被倒灌的海水给淹没了。南湾至少有部分的沙滩现在都已经看不到，而且是一个呈现都是海水的一个状况。那么也因此呢，现在这边现场是拉起了封锁线，所有可以看到的地方呢，其实沙滩都已经
经是封闭的状态，包括呢旁边这边也有一些油具啊，就赶紧的已经拖上岸这边，并且绑好来固定。就是因为呢山陀台风它虽然是比较牛步的在缓速的前进，不过呢整个呢恒春半岛地区呢都已经进入它整个暴风圈的一个范围。这边的风雨呢是时大时小的状况，风势呢是有时候是非常的强劲，而这个浪花拍打上岸，有时候看起来真的是触目惊心，因为整个拍打上来的时候呢，甚至呢它刚刚是一度要打到我们停在旁边的这个采访车哦，可以感受到这个山陀台风带来的这个威力有多强劲。那么事实上呢，在这个台风的部分呢，也因为这样呢，造成了目前为止，刚刚我们看到的是有游客呢，他完全都不敢下去来观浪了，他只是停在车上呢。再看一下说这边的风浪如何，那么过不久就开走了。那么海巡人员呢也依旧在南湾这边附近来做巡逻，就是希望呢不要有游客来靠近，以防万一，以策安全。那么以上是我们在南湾这边所掌握到的一个最新状况，把时间交还台北。好，随着山陀台风逐渐的北转，南高屏地区要慎防狂风暴雨。而在台南呢，风雨出现了空档，想不到呢，在黄金海岸旁边就涌入了观浪的民众。而目前最新的状况如何呢？记者洪泽瑞有最新的连线报道，泽瑞。好，所以带大家来关心到是山陀台风的最新动态。那目前呢，我们的位置就在台南市的黄金海岸。好，确实啊，因为今天台南市放假，所以我们透过现场画面，你可以看到，在黄金海岸这边，蛮多人一起来到这边观浪，甚至有人骑着脚踏车来这边运动。不过要提醒大家，其实今天早上台南的天气跟下午的天气确实是截然不同。早上呢，台南甚至出现太阳，大家都纳闷说台风真的有要来吗？不过下半天有没有看到，现在台南市啊，云多多 TOO， 甚至刚刚时不时还下起了这间歇性的大雨。那除此之外呢，如果我们从这个即时海岸边的状况，你可以看到，其实现在的浪啊越来越高了，跟早上也有蛮大的落差。早上的浪啊大概2米，不过现在呢浪高的部分，根据中央气象署的最新资料显示，大概已经来到3米甚至4米了。当然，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不排除在明天的时候，整个浪还有可能来到6米甚至7米的一个长浪，所以提醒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自身的安全。那除此之外，也要提醒大家，因为其实现在整个台南市的部分呢，已经是纳入了不只是海警，包括了陆上台风警报都在范围之内，所以当然还是要提醒大家，现在在黄金海岸这边其实有做相关的管制，千万不要靠近这个岸边来观浪。当然，我们透过即时影像的话，我们也可以看到，刚刚甚至一度拍到有民众啊，他直接到这个海岸边，到这个岸边来进行观浪，但是这真的非常非常的危险。当然还是要提醒大家，今天来说的话，台南市的天气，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台风真的有要来吗？确实，因为今天是山陀的台风它逐渐北转的过程当中，那今天入夜之后，一直到明天一整天，在台南市的天气呢，会逐渐的越来越明显，风雨会越来越大，尤其在明天的下半天，风雨会非常的剧烈，所以提醒大家一定要注意自身的安全，做好防台作业。以上是目前我们在台南掌握到的最新状况，再把时间交还台北棚内。台东往高雄、屏东唯一的公路，也就是新香兰大武的南回段，在今天晚间的8点过后就会封闭了，要请用路人特别留意。最新的现场连线给梦洁。好，各位观众，山陀台风来了，让台东地区的天气相当的不稳定。现在呢，就下着大雨。我们来到的是台东往屏东、高雄的南回公路上面，已经有部分的路段呢出现了大小落石坍方的状况。好，不只是这个地方，其实再往前面一看，你可以看到有蛮大的石头就落在路旁。事实上，稍早这个落石呢，从山上剥落下来的时候，你可以看到现在在围栏上面呢，其实都还有一些卡在那边。好，就担心说越晚雨势越大，这整个都会冲刷下来，危险真的是相当的高。所以公路局就宣布了，在今天晚上8点之后呢，新香兰往大武这个区间将会预警性的封闭，也就是说，大概是在新香兰部落到大武国中这个区间，好，没有办法开放用路人来通行。当然，就是为了维护大家的安全。你看到现在呢，就已经有这个坍方落石出现了，在8点过后会封闭，所以提醒大家，如果说有需求，赶快尽速的通过，无论是要往台东走，或者是要往南部走，通通都一样哦。双向呢，它都会进行一个管制封闭。那么现在其实呢，往外看出去，这个天气状况呢也这样非常不好，能见度非常的差，所以提醒路人，如果说要经过，千万也要注意这个行车的速度，注意安全。
以上为你掌握最新，再把时间交还给棚内。好，到了午后，花莲的风雨逐渐明显了，一度测到最大阵风来到7级，北滨公园这边也掀起了大浪。我们来看杨吉安的报道。好，持续来带您关心花莲这边的最新状况。在今天上午，甚至还透出了一点光，但是到了下午是立刻风云变色了，时不时下起阵雨。而我们现在在的位置呢，就是在北滨公园，很多人都会来这边，平常的时候来玩。但是你可以看到，现在海巡已经拉起了封锁线，就是担心民众可能会跑进去，所以现在都已经进行管制，就是担心发生危险。因为其实我们从我后方的浪上面来看呢，你可以明显的感受到整个浪况里是相当的变大了，而且浪是一波一波拍打上岸。光是根据气象署统计，在今天在花莲这个地方，在海边的部分可能就会有4公尺的大浪，而且也不排除可能有长浪发生。但是在现场你也可以看到，因为还是有一些民众，他们趁着现在阵雨变得比较小了，甚至是停雨的状况，赶快出来拍照来透气。因为花莲这个部分呢，到了晚上之后，可能雨还会持续的在下。而至于海巡署，当然也部署人力在这边。而根据气象署来进行统计，今天在花莲这个地方，在下午2点的时候就已经测得阵风来到了7级，雨势也是一波一波不断的下来。而我们也会持续的在这边为你掌握最新的状况。以上最新在交换主播。好，现在全台是扎紧防台。我们的记者温友莲目前人在宜兰热门的景点壮围海岸，目前浪已经越掀越高了。我们来看他的观察。各位观众，持续带你们来关心台风对宜兰地区这边所造成的影响。那我们现在目前就在宜兰的壮围海滩这边，可以看到呢，现在现场风势是真的非常大，而且呢，风是从我的左手边往右边这样吹过去，这边的沙滩呢，整个都是有被吹起来的情况，是雾蒙蒙的一片。好，不过在看到海浪的部分呢，现在这边同样的浪呢，跟昨天相比，也是明显的是有增大的一个情形。那么根据气象署这边早上最新的观测，现在这边的浪高已经来到了3米左右。不过呢，气象署也表示说，明后天这边的浪高一定都还是会持续的再来增强。那么你也可以看到呢，现在目前这边风很大，但是呢，还是有一些观浪的民众是来到了现场。这边呢，这个就是壮围海滩这边著名的一个景点海滩秋千，很多人平常都会来这边打卡拍照，因此你可以看到呢，现在有民众也是在这边来玩。不过呢，现在现场的风是真的蛮大的，气象署观测呢，这边的阵风就是有达到8到9级，还是建议民众说尽量不要靠近海边这边来活动。那我们先来听一下稍早访问。浪还好，但风蛮大，对，风刚骑过来差点被吹倒。对，只有风很大，可是感觉不太会下雨。没有什么雨，但风慢慢的越来越大，可是没有雨，我觉得应该是不太会放。好，不过大家最关心什么？当然最关心的就是宜兰明天会有机会放台风假吗？根据中央气象署他们今天公布，在120小时以内暴风圈的侵袭几率来看，宜兰这边呢其实已经高达了95%。不过呢，究竟会不会放台风假，还要等稍晚县政府这边来做一个公布。那么还是提醒的观众朋友们说，因为这2天台风对宜兰这边的影响呢，明后天呢都会再更大，因此呢，尽量是避免靠近海边来活动，尽量待在家里。那么以上我们现场的最新状况，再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好的，主播观众，记者目前所在地点就是基隆非常知名的新地标，叫做基隆塔。画面当中您可以看到，哇，整个基隆的山城跟海景都可以一览无遗。非常多游客今天都是特地从这个台风前赶快来参观，就来听一下他们的最新访问。第一次来。刚好上来就来问，我不晓得。你要不要下看一下？你现在往后看就可以看到了。哎呦，看到游轮了。我刚才有在那边看，因为看基隆港蛮不错的，这个景不错。好，我们可以听到民众表示说，哇，这个基隆塔疑似可以看到山，又可以看到海，看到基隆的样貌，真的觉得非常的漂亮。那么现在山头的台风就要来了，那么这个地标会不会停止营业呢？其实刚刚园方人员也跟我们表示说，会依据基隆市政府如果有停班停课的话，这里就会休馆了，不会开放给民众。气象署特别提醒，接下来山头的台风要持续的往北部靠近，因此基隆的风雨感受就会变得更加的明显。请观众朋友要持续做好留意台风的资讯。以上是现场最新，再把时间交还给棚内。
好，主播各位观众，现在记者所在位置就是在宜兰的传艺中心。今天下午的时候，人潮确实有少一点点，尤其是园区里面呢，也搭起了像这个装置艺术，也有牵绳，就是因为怕这个大型装置艺术可能会受到山土儿强台的影响，可能会有摧毁的情况。另外呢，入园人数也有所影响。我们来听一下稍早访问。我们所有的这个排水都会再检查一遍。好，那另外就是我们所有就是比较轻的这些装置啊，像灯笼啊之类的，都会预先拆下来。然后其实从台风的消息发布就已经开始有一些影响了。那比如说到昨天的部分，昨天我们大概游客量就掉了大概2成，那今天呢有超过3成的部分其实都是多少会影响。那一方面往这个花莲的路又断了，所以就是本来要往东区的旅客可能就会改变他们的行程，这样子，对。好，除了园区里面人潮有比较少之外，另外呢，针对这个强台来袭，园区也做好防台准备，像是在门窗的部分以及店门口的部分，也都有堆放沙包以及说木板来做固定，就怕强台来袭，强风可能会有受到影响。那除此之外呢，其实有各种情资研判说，台风的出海口可能会是在宜兰的这个地方，预计从2号晚上一直到3号的时候，影响天气最为剧烈，因此也提醒民众外出的时候还是得多加留意天气情况。以上掌握最新消息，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强台山土儿龟速的逼近，而目前在后壁湖的状况，风雨又是如何呢？连线记者林玉信。好的，那么强台山土儿台风呢，目前在恒春半岛这边的风雨真的是逐渐的变大。记者目前所在的位置呢，是在后壁湖渔港这边，可以看到呢，不时有一阵强风吹过来呢，记者几乎是站不稳脚步的状态。那么其实呢，在后壁湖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这个渔船呢，在前一天都已经靠岸，而且呢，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呢，整个渔船呢都已经用绳索给绑起来，是牢牢的绑好，主要就是怕这个台风过来之后呢，进来之后可能会对这个船只呢造成这个危险或伤害。那么事实上呢，原本在后壁湖这边呢，大家都知道这边的海鲜餐厅非常的有名。我们来到这里的时候呢，铁门其实还有打开一半，里面呢有一间餐厅呢，它是准备要打烊了。他说呢，因为看到这个风雨，他虽然今天有开门，不过几乎都是没有客人上门来用餐的，因此老板也决定要提早来打烊了。因为呢，就像想做生意，也没有客人上门。那目前呢，在整个恒春半岛地区可以看到这个雨势是非常的明显，而且呢风势也是非常的强劲。那么虽然说呢这个山土儿台风呢现在是龟速的一个前进当中，不过呢在恒春半岛这边已经可以感受到明显的风雨威力。那么以上是我们在现场所掌握的一个最新状况，把时间交还台北。县府工作人员将几米装置艺术一个个套上帆布袋，比较大型的装置艺术，工作人员还必须动用梯子，然后4个人7手8脚才能包裹起来。这是宜兰火车站前的丢丢党森林公园，每逢台风来临前，县府都会做防台措施，就是像一些装置艺术品盖上帆布，避免像那种树在上面的树枝掉落，然后砸上。2015年苏迪勒台风曾经把几米火车厢给吹落，所以只要台风一来，县府就会评估是否要拆卸几米小火车。如果不拆，附近的装置艺术全部还是要盖起来。早上我们有去五峰旗，然后看到它已经围住不给游客进去，所以我们就下来去来市区走走了。所以你们会遇到台风？会。你们那边有台风吗？没有，第一次经历。新加坡来的游客把握机会，趁着帆布袋还没盖起来，赶快拍几张照片。接下来的行程都会被台风打乱，可能都要在饭店度过。东新闻戴志坚、赖威如、丁元凯在宜兰报道。好，现在受到强台的影响，秀姑峦溪的溪水湍急，目前已经冲毁了轮天便桥。花莲县长徐榛蔚赶快前来看灾，连线给记者徐宇辰。好，主播观众持续带您来关心到台风山土儿为这个花莲带来的影响哦。我们现在已经从花莲玉里来到了花莲富里，仍然是在这个秀姑峦溪旁。我们可以看到，在富里这边的秀姑峦溪一样是非常的湍急，并且是带着滚滚的黄泥，并且呢是激起了一波又一波的浪花哦。那么在这边呢，我们可以看到
这一条是轮天大桥的便道。那么现在可以看到这个便道啊是支离破碎哦，可以看到便道中间呢是已经断裂了，整个桥面塌了下去，因为底下的涵管都被冲走了。那么花莲县长徐榛蔚稍早也来这边来视察哦，那么来听一段稍早的访问。路上台风警报和海上台风警报都已经达标，所以我们已经开设1级，但是也不因为开设1级与否这个对于我们在做灾前的防灾的工作有任何的轻忽。对于我们的清水溪还有我们秀姑峦溪的部分，它造成它的这个溪水暴涨的部分，那将我们0918的轮天大桥便道，还有我们的这个高寮桥的便道的部分都冲毁了，所以今天特别来看我们的便道未来要抢灾抢险抢通的部分来进行。好，那我们听到县长说了，这个现在花莲已经是1级的开设，要来进行积极的防灾哦。那可以看到现在轮天大桥这边的状况之外呢，现在还有蚊子洞等地方的便桥呢都是有毁损的情形，因此县府呢都是要来赶快的来巡视，后续的修缮工作也要赶快来进行哦。不过呢，在这个台风期间是没有办法来修缮的，必须要等到风雨过后，像是这个轮天大桥呢，就必须要在风雨过后至少要花2周才能来修复哦。那么以上是我们在现场为您掌握的最新情形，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台北棚内。好，最新的台风动态要继续来请教蕴涵了。哇，山图儿台风的移动速度相当的缓慢，没有错，真的非常的慢，而且它几乎在过去1个小时是移动的10公里，距离它中心跟台湾的距离还有200多公里，所以说本来大家觉得说，今天是不是这放台风假几率高呢？看起来啊，好多县市可能真的是看起来风雨还真的没有那么大。好，如果说这路径不变的话呢，山图儿台风从南部登陆将会是史上最强从南部登陆的台风，而接下来呢，我们就要从风力的角度来分析了，会带来什么样的破坏力呢？蕴涵，这个风力真的是不能掉以轻心哦，因为其实这一次啊，它会直接撞进来这南部地区的陆地。那么因为它的中心风速来到16级，那这个风力来到16级是相当可怕的，因为16级的风可能会将树或是呢电线杆连根拔起。好，继续呢就要再来提醒的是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这个时候呢还有一点点的空档时间哦，请务必一定要做好防台工作。刚刚我们关心完了南部，那么至于对北部地区的影响呢，时程上也延后了。大家都很关心的是台风假，那么是不是代表北部地区只剩下了1天假，或者是根本放不到呢？好，看到这最新的警报单，你就可以知道说，其实在过去1个小时，这个强台山图儿它终于北转了，有没有看到一点点这个90度往上的感觉？那么如果现在预估的路径不变的话，它又走了这么慢的情况下，您看到明天下午的2点，它的中心在哪？在这里耶。那时候的暴风圈甚至连半个台湾都还不算是购入当中，所以呢，现在就要看说，如果呢在明天晚间大概接近晚上的6点。7点才登陆的话，那么呢，南部地区的风雨等于是在明天晚上才会渐渐加大吗？目前看起来导引气流相当弱，而且路径上还有一定的不确定性。但是刚刚佩颖有提到，这一次的风力真的不是开玩笑的。我们来看到下一张这雷达整合图，带您掌握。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因为一旦它终于北转撞进台湾之后呢，你看到它的10级暴风圈可能就会涵刮到哪里，包括呢高雄、屏东还有恒春半岛。刚刚有提到16级的强阵风会将树连根拔起，或是电线杆会吹倒。蕴涵自己本身在2013年的苏迪勒台风，当时就经历13级的强阵风，那时候我是连站都站不稳了，更何况这一次是来到多少16级的强阵风，那么就要留意了。明天晚上这个时间点，周3的6点到7点晚上这段时间，狂风暴雨席卷南台湾，大家真的趁现在还有一点空档时间，要留意
它带来的风雨了。我们再来看到沿海的浪高，现在也有这个国家灾防中心在示警大家，这一次的风雨不是开玩笑的。我们看到下一张图表资料来告诉您，您看到这红色的部分是什么？是预估接下来一旦这个暴风圈直接笼罩在这台湾的上空，中心登陆之后呢，沿海的浪势必相当的可怕，又正逢明天刚好是暴潮，所以海水是可能会倒灌，甚至因为在中心当中会有一些对流产生，包括嘉义以南一直在高屏地区要留意这个浪高会来到多少呢？目前国家灾防中心是估计恒春半岛这边的浪很可能会来到15公尺，15公尺是什么概念？大概就是3层楼高的概念。所以提醒观众朋友，沿海真的非常危险，也要留意这海水倒灌的情况发生。当然呢，我们来透过下一章来看到时序的部分，则是要告诉您，其实现在刚刚佩颖有提到，北部放假的时间真的是往后了吗？这一章影响时序的确就有可能是让北部地区的放假时间落在礼拜4吗？考验着北部的地方首长智慧了。因为现在看起来整体的时间不断的往后延，笼罩最多的时间估计在周4的清晨的话，那么周4中午才会出海，而且周4中午出海之后甩进来的雨带，还有包括到时候的这环流以及东北风带来北部可能在山区雨量也会相当的可观。所以提醒观众朋友，北部现在风雨还没什么感觉，真的还是要留意接下来它带来的风雨了。一周天气则是来告诉您刚刚提到这个雨区预报的部分，您看到周3，你看一片紫爆，就是因为南台湾狂风暴雨，华东地区同样风雨还是很剧烈。那么呢，南台湾是有机会可能放到3天的吗？就看这个风雨到时候是不是还是持续的灌进来。但是呢，礼拜4现在看起来北部还是会持续有豪雨发生，沿海的阵风是在礼拜4的时候，北部也会开始感受到，哇，这风雨真的是相当的强。所以提醒观众朋友，这回山图儿现在看起来完全不照剧本走，路径又这么诡谲的状态下，你还是要持续留意这东森新闻的专业气象资讯。我们再把时间还给佩颖。